去年的4月3号早上7点58分发生了7.2级的大地震，当时的震央在作风附近的海面上。太鲁阁成立这30几年来没有发生过这么重大的事情，而且呢又在我们太鲁阁口，又是浅层地震，我知道这非常非常的严重。尤其是在山上的人，当天的早上他们几乎是都被震醒了，因为四面全部都是落石的声音，然后呢都是灰蒙蒙的，全部都暗暗的这样子。我们去外面看那个大楼倒掉，都很像拍电影一样，很像美国的911，非常可怕。Taiwan rocked by a deadly 7.4 magnitude earthquake. It's the biggest earthquake in 25 years. Where at least 9 people now are dead and more than 800 injured. The third earthquake hit Hualien County. The eastern county of Hualien. The Hualien City. The east coast in the city of Hualien. In Hualien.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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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Hualien province. The 2024 Hualien earthquake was the strongest in Taiwan for a quarter of a century. A 7.4 seismic event. Its epicenter was just 15 kilometers south of the region's major urban center, Hualien City, and only another 20 kilometers from Taroko National Park. Millions in damages, 1,100 injuries, and 19 deaths were the immediate devastation of a generational seismic event. But even now, the quake continues to destabilize the economic viability of Hualien County as a whole. A year on, and 1,400 aftershocks later, the flow of tourists into Taiwan's most famous natural wonder has yet to recover from a gush even to a trickle. What is keeping them away? And can Hualien survive without its brightest star? Welcome to Finding Formosa, after the aftershocks. 地震过后，整个西半以上的道路、管线、水源、通信等等都是中断的。以往可能是台风或者是小型的地震，受创的范围跟面积都没那么大，所以这一次会发现说，哇，整个从苏花公路、河口、燕子口、九曲洞，甚至到天祥、白杨，都有不一样的灾情。太鲁阁应该算是花莲或者是台湾蛮重要的一个观光的一个景点哦。对于欧美的观光客来讲，太鲁阁是他们最想要去的地方。那一个最想要去的地方已经不能去的话，那他们来花莲做什么？04、03地震以后，真的是来花莲的游客人数大大的降低哦，对整个花莲的观光影响是非常非常的大。这地方当时本来是一个旅馆，那地震发生的时候，也有很多的客人住在这边。Cheng Ming Gang was the owner and operator of Taroko Village Hotel for well over a decade, managing operations at the only accommodation in the gorge entirely staffed by indigenous workers. 在大饭店弄什么还是要报告，说不定上面觉得这个不要那个不要，会有一点挫折感。可是在三月村，我就只要以当地的文化为主，我就尽量去做，所以就做得很愉快。一听到地震的这一次地震呢，我心里马上就知道完了完了完了。这一次比我们疫情，比我任何的地震、台风都要严重。地震一下来，观光客几乎就已经慢慢离开。那据统计，花莲目前还是以每天倒掉3家店的速度在往前迈进，目前还没有看到谷底。我们在脸书也经常看到有一些我们的朋友，他们开的店都不做，或者是他们准备离开花莲，去外地去谋生活。民宿的话是最辛苦，因为民宿它是100%都是观光客，没有花莲人会去住民宿，导致他们目前的营业额下降90%。Kumu Unang is president of her tribe's Self-Governance Association
and until recently the proprietor of a bed and breakfast built amidst the clouds on the cliffs above the gorge. 这一间民宿是野果的家，也就是我的家这样子。大同部落里面呢，我们这边最主要就是有在接待登山客的住宿。那因为地震的关系，一直到现在为止，我们是完全就是没有接待任何一组客人，这个部分的经济来源完全是零的。而且地震后到今天已经快满1年了，其实还是更糟糕，有余震。而且还有很多台风，还有土石流，会有所谓的涟漪效应，而且大家会越来越怕。之前的报道大概都是比较耸动的，其实很多媒体他们也是会不断的报道。那即使经过了1年之后，大家去拍摄的地方都还是比较危险，然后看起来也比较恐怖的画面。媒体最喜欢去报道就是那个路嘛。哦，今天铁路又断了，哦，今天又怎么样，然后又几点放行，几点管制，一直报道这个。但是路通了，他就不太报道啊。哦，现在都通行无阻了，他就不太报道。所以其实这些客人就算真的想要来，我觉得应该不会是全部。The other major source of revenue for the indigenous Taroko people is agriculture. But with roads blocked and aerial ropeway out of commission, farming has been all but abandoned. 在地震之后，大概有4个多月，这个流笼它是坏掉的。其实从太管处到大理要靠双脚，所以像米啊、瓦斯桶、汽油这个部分呢，我们都是要仰赖流笼的。那如果没有流笼的话，农作物是完全没有办法运下山去做贩售。经过1年，大家也都没有种植，所以对我们部落的族人来讲，经济是影响是非常非常大的，因为都还是要吃饭嘛，所以大家几乎都是在山下去打工啦，或者是说找零工作，只能够做营造业做工的，除非你外地，你到台北到宜兰，但是你要离开你的故乡啊，所以整个非常非常的不景气这样的。觉得到谷底可能还有1-2年。太鲁阁的重建速度将会是花莲观光恢复速度成正相关。From the outside, however, Taroko's reconstruction appears as glacial as the ice which once occupied it. A year on from the earthquake, more than 90% of Taroko's roads, trails, and recreational zones remain closed to the public. 重建小组进驻以后，我们大概就把重建的进度大概分成3个阶段。那原本是希望说在去年年底受创比较不那么严重的可以开放，那可是在去年我们也知道，除了地震以外，有陆陆续续2-3个大台风，让整个灾情又回到了原点，造成我们原来设计好的一个工程规划的项目范围跟一个材质都因为2次灾害把这些的灾情扩大，必须做不断的调整。现在开放的点只到10%左右，因为我们整个中横沿线的据点，除了东边跟台14甲的西边开放以外，其他所有的景点步道现在都是没有开放的。是的，因为我的客人有些就是在国家公园担任复建工作的工人，他们跟我说，复建工作非常缓慢，而且很危险。他们会来喝酒，主要原因也是怕明天跟死亡不知道谁先到。厂商的投票意愿是非常非常低的，因为厂商也是会怕说他自己的工人在这么危险的地方施工，可能政府的经费就这么多，营建公司不去投票，那当然复建工程就更慢了。我感觉就是他们的动作比较慢一点，那我们都是靠我们的经验，当地的原住民，像大地震几个台风，我们都觉得很好啊，给他刷洗啊。专家学者他们的看法也跟我们不太一样啊，他们都怕说万一怎么样怎么样怎么样。Among experts' many worries, one of the gravest is a fear that the region's unique ecosystem, much like its economy, will fall apart in the wake of the earthquake. 布农族认为山崩就是山在洗澡，洗完澡之后它就会再回来了。300年前是可能的，可是最大的问题就是我们有意无意引进的这些外来的动植物，那这些强势的外来种，其实在这种崩塌地、干扰地上非常非常的强势。去年崩完之后，其实可以说就是在外面虎视眈眈要入侵这个地方。社区当然是要想要恢复它原来的样子，可是在这恢复过程中，如果可以导入我们的这些生态系的概念，让它不再是依循以前的那种土地利用方式的话，我觉得国家公园或者是政府单位应该给予鼓励。
So while the earthquake might not have had the cleansing effect of old, its destruction has brought the opportunity for renewal to the park, its residents, and the whole of Hualien County. 这次地震以后，我们想要告诉游客，太鲁阁之所以这么漂亮、这么壮观、这么雄伟，是因为板块运动。那因为有板块运动，就会有地震。或许我们会认为我们也是受灾户，因为毕竟第一时间整个园区受到这么大的灾害。可是你转身过来看，发现说，是不是我们尝试着可以做不同的东西？因为我们这个地方真的是太美了，我们也希望让更多的人能够来到我们的部落。我们要推一个部落的游程，介绍我们整个太鲁阁族的一个文化、美食还有传统，让大家能够对我们部落能够有更大的这个印象。我希望以后这里来盖的时候，一定要有员工休息室、员工餐厅，要有 office 啊，要有仓库，然后冷冻冷藏，然后屋顶全部做成有一点像茅草屋一样啊，就让他觉得这里更有文化设施，全部把它弄好。所以危机就是转机，所以不希望游客从太鲁阁进来以后就直接开车到天祥、大一林，然后往台中、南投去啊。那我们希望能够发展低碳，然后深度旅游这样的一个目标前进啊。所以我在想说，我也笑一笑嘛，这个媒体很竞争啊，他们就去报道他们的，但是我们就朝我们正面的。它已经是太鲁阁的一个新日常，在整个典范的转移的时候，必须告诉游客说，我们现在必须尝试着去做一些规划，因为你不晓得下一次这么大的天灾、地震什么时候来。